我与人争斗几十年，从来没被人轻视过。就凭你们，也敢来行刺我？耗下去断无活路，一起上！ 哼！元吉，娘，这里交给孩儿，你保护好自己，别插手。我就是豁出性命，也不能让人看清了凌云。 混、啊、蛋 莫怪我是他们逼我的我，我真想挖掉我的眼睛。为了虚名，我虚度了一生。 能好好的教导你，娘，儿是为了凌渊。 快走！若让寇烈意识到，他定饶不了我，他饶不了我。寇阁主先行离开，此处交给我便好。 你我都来迟了，大小姐可还认得这把尖刀？少主已拿着印信跑了。